这是哪里啊？对了，我是被尼克给。丽丽、艾乐，你们在哪儿啊？大毛、林老师，哎，那是什么？ 像你这么强的战斗天使确实少见，不过也就这样了。妮妮，快醒过来！哼，没用的，他可听不见了。至于你们，一群残兵败将，我就不亲自动手。马上就好了，坚持一下，不、啊、有 这下就物归原主了。丽丽<莉>，哥哥，我没事，快去帮其他人。可恶，这和说好的不一样啊！爸爸在哪里啊你，啊都是因为他，爸爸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不，不是的，呃，不是的。 不是啊，尼克他弟跟他好不像啊，那不然呢？他们爸爸都不一样，爸爸跑掉了，他妈又找了个新的，弄半天尼克才是私生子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嗯。嗯。哦，这小子挺有趣的。走啊！行。来，一会儿干他让我备受嘲弄。 他使我成了多余的人，走了，不用想。他还夺去了本该属于我的力量，杀了他，把一切都夺回来。不是这样的，不许说我弟的坏话。妈妈，我想要个自己的房间。妈，尼尔还好吗？我只是好。他这么弱，根本不配拥有这样的力量。没错，尼尔太弱小了。<laughs> 我必须要让他坚强。点儿！快跑！不管怎样，我们可是恶魔呀！这，这是。